乖。对。是幼犬吗？应该是对啊，小的柴犬。柴犬好可爱哦。很想跟你玩。呀。是你养的吗？不是哎，就是有朋友他们带来的，我们只是看它可爱来跟它玩。很可爱。小狗都是这样，很爱玩。黄家，我到时候会把这段放到网络上，你要记得去看。好 ，OK 哦。来，过来，来。哦，真的好活泼。坐下，坐下。哎，把它前肢搬开来。好。哎，我不知道。哦，你是刚充好电是不是啊？你是刚充好电是不是？哦。